白萝卜加一包，止咳化痰和润肺。如果你最近咳嗽不停，你分不清是寒咳还是恶咳，这个白萝卜煮水一定要记得。如果是喉咙又干又痒，咳也咳不出什么痰，这大多数是燥咳，可以用一小袋白萝卜切片煮水，再加一勺蜂蜜。蜂蜜能润燥止咳，这两者搭配就适合肺虚燥咳、咽干少痰这些情况来用。如果你咳嗽总咳一些白痰总觉得鼻子不通气、逆子流、清鼻涕，这大多数都是外感风寒所引起的咳嗽，这可以用白萝卜加生姜切片一起煮水，能够祛风散寒、化痰止咳，就适合外感风寒引起的感冒、咳嗽、咳痰这些情况来用。如果咳嗽总咳一些大黄痰，这大多数是风热犯肺或者是风寒化热引起的热咳，可以用白萝卜加川贝一起煮水喝，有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。你记住了吗？